7月4日下午，首批26名洪都拉斯留学生从台湾出发，经香港转机，分别抵达北京、天津、西安等地，开始在大陆的留学生活。他们即将就学的大学包括对外经贸大学、北京航空航天大学、北京语言大学、天津大学、西北工业大学等。中国大陆跟洪都拉斯建交前，洪国在台湾大约有170多名留学生。陆洪建交后，台湾当局威胁取消这些留学生的奖学金，并要求他们在本学期结束后全部离开台湾。大陆外交部发言人在陆洪建交的第二天3月27日表示，陆方十分关心洪都拉斯在台湾的留学生，只要他们有意转到大陆学习，中方愿意全部接收。大陆将成为这些洪都拉斯留学生温暖的新家。洪都拉斯驻华大使布罗德前往机场迎接。他说，这些学生抵达后都非常兴奋，他们将在这里传播洪都拉斯的文化，也学习中国的文化。请关注大国风云频道，谢谢。